谢谢大家哦。其实我真的刚刚已经就是把我这阵子，因为我平常就很啰嗦，你知道，就po文干嘛的。我每次想说，我想要练习看看，就连续三篇文这样，就是都是短的这样，最多三篇，到第四篇你。然后我就po完之后会觉得，为什么要讲这么多？这样就觉得很受不了自己，可是没有办法，就是我只能，讲下去有点，现在这样讲很怂，但是我只能做我自己，所以就是这样。对，然后，但是感就到目前为止，大家都好像还算不离不弃这样子。我其实，还是只能说我真心对大家很感激，而且因为我以前就是那个孤独习惯，所以现在每一天都是极大的感念。有时候不小心会觉得我快要有宗教化了，这样，请大家不要介意。但是我是真的，我就是我的那个感激是发自内心的。然后就希望大家今天都很愉快，虽然其实在过程我今天真的超怂的，我不是很这样讲怪怪的，我很开心自己不是很 care 就是所有在台上的各种细节或干嘛的，就 我真的超 care， 有点太不 care。 但是因为这个状态太难得了，但好像还是有，我自己还是有蛮多感动的瞬间，希望大家行。好，我不再讲话，就这样。现在发我声音了。接下来这首歌是我第一次在现场唱它，这首歌叫做《第一次遇见花少男》。Time.
Thank you.
是谁在看看这畸形的我们？是谁笑啊笑得并不太天真？是谁穿上了欲望的颜色？其实你。